大家好，我是柚子佳佳。今天呢，我们继续说说少年战斗漫画和一拳超人。在开始之前呢，我们先说一下村田雄介。首先呢，一拳超人能有今天的商业成就和影响，村田雄介功不可没。我个人并不喜欢村田雄介，但是在总结了他在重制版所做的工作之后，我还是得出了这个结论。一拳超人呢，真正的出圈和挣钱靠的就是村田雄介。让大众了解一拳超人的动画，那也是用村田雄介的重制版做的，不是原版，原版改不出来这个效果。看完这期呢，你大概就明白我为什么这么说。很多人看漫画呢，也是只能看重制版，原版很多人是啃不下去的。另外呢，万之前在网上自己画的时候，再怎么嗨，他也是个业余选手。日本漫画家虽然对画画水平要求不算高，但是万当时距离职业水准入门还有差距。是村田雄介主动发现并联系了他，正式的把他带进了专业漫画家的门，带到了最大的 Jump 系，才有了后来的一系列东西，包括重制版漫画、动画、实体书、周边等等。村田搞出来这些东西，每卖一份都要给万分钱，这可不是指望万自己在网上鼓捣能挣来的钱。可以说呢，这些都是村田给带来的。对于一个人的职业生涯来说，如果有人能帮你到这个份上，这个叫知遇之恩。以上呢是村田好的地方。如今呢，村田在剧情上不断的刷底线也是一件挺无奈的事情。大部分画手和编剧合作的时候是有一个不言自明的默契的，画手你就好好画，别总想着折腾剧情。村田相当于打破了这个默契。他两个具体合作起来什么情况呢，外人不好说，但是我们有工作经验的人，类似的情况其实并不少见。这种事儿不一定是画漫画，技术性的工作都有可能类似的问题，你找两个程序员可能也差不多。他就像一个很厉害的新手和老手一起开发程序，地球人里除了老手自己都知道这个新手设计水平挺高的。如果这个老手总觉得自己也是个人物，混了几十年想展示一下自己的权威，改改人家新手的设计，非要用自己的软肋挑战人家的长处，那最终结果还不如人家原来的好。那这种事情一旦发生，往往是用户骂声一片。目前看呢，万是个聪明人，他不太可能和这样一位大自己好几岁又有领进门恩情还帮助挣了钱的老哥面子上过不去。但是去年十月呢，又开了个新连载，那他以后呢，是不是逐渐转移工作重心，那就不好说了。好了，不说这些了，从这期开始呢，我们一起看看从万的原版到村田雄介的重制版中间呢，村田做了哪些工作，哪些部分是他作为一个画手工具人该做的分内事情，哪些又是他作为一个老艺术家有所发挥创新的。我们先一起来看一组分镜啊，挑选的就是这一组，杰诺斯和奇遇师徒两个的第一次正式交手，一拳超人的17话左右。为什么选这里呢？因为不论万的原创还是村田的改编，画到这里的时候水平都趋于稳定，我们可以比较明确的看出来创作者的一些习惯性的想法和做法。首先呢，这是一组比较简洁的战斗，就是来回几个照面的见招拆招。左边呢，这是万的原版，从扎马步拉开到打完总共13页。右边呢，村田雄介改成了29页。为什么加了这么多呢？原因有两个，一个是村田雄介加入了大量万原来没有的大跨页和大特写，拖长了页数。另一个就是呢，村田加入了他自己的原创动作。我们先快速看一下万的原版啊，万到现在为止画面还有大量的不准确线条，人物动作也不怎么过关。为了梳理他的创作思路呢，按照我理解的万的表达，我画了一个示意图方便讲解。我会根据这个图呢，说一下我怎么理解万原始画面表达的意思，以及可能怎么重置改编。比如第一页就是奇遇走到战场对面和杰诺斯站好位置。万的原版有不少美术基础和漫画基础级别的问题，他原来画的过于稀烂，一般读者呢看的时候捏着鼻子不会较真儿。但是村田重置的话就要改掉，这是村田作为画手的本分。第一个格子第一个问题，奇遇的动作完全是错的，这个时候呢画成基本走的动作，人物该是侧着的，透视也别太离谱。你们看我画这个大致就能明白作者是怎么想的。那第二个问题呢，就是背景这个山画的有问题，山的边缘完全处在人的头上，不该有一种人的脑袋顶着整座山的感觉。那出现这个问题呢，就是万的经验不足，他还没有这个意识。我们看一下老艺术家村田的版本啊，比我示意的图又进步了很多，问题都解决了，人物也画对了，脑袋也不再顶个山了，背景也更细腻了，加入了草木，去掉了没什么用的云，还很贴心的在地面上画了点小风。
但是背景画得好呢，我不会夸村田雄介，因为他可能有背景助手。但总体上这个格子的改动，村田雄介还是改到了专业漫画家该有的水准。好，我们看第二个格子啊，先看原版，再看我抽取出来这个清晰版。万原来是这么一个动作，画得有点怪啊。万现在还挣扎在人物的基本动作的层面，但是可能是表达杰诺斯要动了。我们再看老艺术家村田啊，他画的杰诺斯完全没动，是一个站定的动作。为什么呢？因为村田要加入他自的原创了。原版的下一页呢，是两个人高速移动了起来，但是村田没有这么做，他加入了一组他原创的动作。首先蓄力，给杰诺斯背后的推进器特写，瞬间一个大跨页的飞踹，奇遇躲开，这样不错啊，冲击力很足。接着呢，再连招，飞踹不中之后，双手喷火刹车回踢，第二连再不中，然后再连啊，换腿力劈华山砸碎地面，第三招再不中，奇遇呢空中跳出战斗圈，然后趁奇遇在空中没有落地，杰诺斯再连招，用手发炮攻击，这又是一个大跨页，奇遇又刚好躲开，第四招又不中，然后就是火炮击中了背景山，奇遇感叹了一句，杰诺斯气喘吁吁的收了招。大家注意啊，这里边村田雄介的万的原版一招没打之前，他已经原创了八页了。但是他原创这几页吧，动作衔接流畅，吉诺斯一套连招打下来，奇遇轻松化解，人物哪里出招怎么变招，镜头交代的也很清楚。村田体现了作为老艺术家的高水准，要对他提出表扬。这里不是夸他画得好，而是说呢，他做了万做不来的事情，用他的经验绘画能力提升了作品的质量。这种大跨页加连招攻击，涉及到人物由高到低各种角度的变化，这种操作画画能力不行的人，甚至画画能力不厉害的人根本想不出来。这就涉及到当年啊，鸟岛和彦说的一句话，说鸟山明能画各种角度，能把动作自由自在地表现出来。这种复杂的连招动作就需要接近这种水准的功力，对画人物动作空间透视都有一定要求，那当时的万可能就想不出来，所以村田做出了这些算是锦上添花了。那这套连招之后呢，就接上了万原本设计的开场动作，杰诺斯瞬间移动了起来，奇遇也跟着移动了起来，人物呢大概是我画的这个感觉，我按照万原来的表达去画，但是我的表达呢感觉也不太好。那这个动作咱们是可以找参考的，看看有什么好的表达，比如呢龙珠在孙悟空决战弗利萨之前也有一个类似的动作，就是这个孙悟空出现，然后啪的一下动了起来，原地留下黑线。第二个格子呢，就表示奇遇也瞬间消失了，留下一个残影。这两个格子都比较简单啊，重在表意。那我们再看一下村田雄介是怎么重置处理的。他首先换了个角度，给杰诺斯呢加了个蓄力的格子，以及一个高速模糊的格子。这是村田自己加的两个新格子。第三个格子呢，才能对照原版的第一个格子。村田雄介画了爆炸的烟雾，更多的背景，以及奇遇回头看的表情。第四个格子呢，村田画了杰诺斯蹬地发力的地方产生了烟雾爆炸的效果，以及画了奇遇的残影。我把村田这个也画一遍，大家看看村田是怎么思考问题的。总体上呢，村田把整个画面两格子的镜头机位从原版的杰诺斯的后背调到了奇遇的眼前。那么这一页的重置呢，我觉得村田做的中规中矩啊，优点是画的更细了，给了奇遇的表情是个加分项，但是他的这个复杂的画面加背景加大量的速度线，其实反倒看不清奇遇和杰诺斯的残影了，对不对？他如果不画速度线呢，大概就是我画的这个意思。人家万的原版虽然画的稀烂，但是这个残影是看得很清楚的，也没加这个速度线，表意其实是清楚的。村田这样一搞呢，也不能说变差了，但是表达效果相比与万原来的意思没有明显的提升，也不比人家更清楚。好，下一页就比较简单了，我就不重画了啊。就是两个人战斗呢，从悬崖上面打到了悬崖下边，把山崖的侧面都破坏出来一条沟。村田雄介的做法就是把原本万的两个格子改成了三个格子，万是一步就到了山顶，再打到了半山腰，村田是山下山顶又加个半山腰，他相当于呢把原来的节奏稍微压慢了一点，多画了一个格子，用来和下一页杰诺斯的攻击动作结合成单独的一页。那单纯呢把人家万原来的两格改成三格，我觉得对这一页的重置工作而言意义不是很大，但是呢对下一页很有意义，因为下一页万的分镜有点问题，老艺术家是把这一页拆成两页解决了这个问题。下一页是这样的，你们先看一下万的原版，好，再看一下我画的提炼版。
这一页的万画了四个格子，那么请问主格是哪一个？就是这一页所表达的最重要的信息是什么？是疯狂的攻击岩石吗？还是找不到之后的懵逼？都不是，对吧？其实是第三格，打完之后发现没有，这是这一页最重要的格子，表达了从之前从悬崖上边一路打过来的一个结果。但是万的原版分镜里这个格子太小了，最重要的信息用最小的格子表达是有问题的。如果按照万原来的分镜设计还在这一页调整，让我来改的话，我大概会分成这样，把其他格子缩小，把找不到人的这个格子改成最大，这样读者呢就能一眼看到打了半天没打到人这个最重要的信息。但是为了扩大这个格子，我必须使劲压缩其他格子，最受影响的就是第四格这个惊讶的表情。原来万留的空间挺大的，但是到了我这个方案就剩一个瘦长条了，于是呢只能用一个很奇怪的角度来画表情，这个改的效果也不好。此时呢我们再看一下尊天雄介啊，就能看出来他改成两页的好处了。他把上个格子和第二格子分给了上一页，把第三第四格独立成了一页，留给第三格主格最大的空间，也给第四格足够的表情。那这个改动就比我那个挤在一起的方法要好，虽然原来那样更尊重原著，但是明显村田这样在观看上效果更清晰更舒服，尤其对于这种网络连载的漫画而言。这就是为什么我说老艺术家村田雄介在这里值得称赞。好了，又到时间了，我发现我这样做视频呢可以快速说快速放出来，大幅度提高更新频率。那这组分镜呢到现在为止也只说了一半，但是我相信大家也能看出来啊，在重置的过程中村田绝没有很多人说的那么不堪，他是挺努力一个人，也不是不动脑子。好了，我们下期再继续说一下这一组剩下的分镜，总结一下村田和万的做法和传统的龙珠式战斗分镜有哪些变化。好，感谢大家的关注支持，我们下期再见。